是时候是你该消在这世界上了。不行啊，如果我消失，吸血鬼族就会灭亡啊。祸害了多少人，你不知道吗？哎，你长成这样这么丑，伤害我的演技还敢存在啊，下去啊。哎，你真的很过分，我已经吸血鬼族里面最帅了，你小心你把我变，小心我把你变吸血鬼。啊，好怕怕哦。来啊，咬啊。你这买过啊，对你不客气哦。讲什么吸血鬼话啊。哎，不是啦不是啦，现在要赶快把它解决掉，不要再是狗戏杀，哎，快一点。我的天！你拿走了我的戒指，是不是就代表你答应了我的求婚？啊，你求婚哦！啊，都不用跟我们说，我懂，是不是朋友啊？哎呀，讨厌了，人家会害羞。世界终于回归正常，从此以后吸血鬼只是个传说。严玉峰很可惜在事后一个月步入婚姻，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。啾咪。